好，朋友们，大家好，我是阿萨外汇社区的刘老师。那么好，我们这个啊，本期课程的话呢，哈，我们就进入到这个啊，我们三态系统当中这个缠论体系的这个哈、啊、中枢的第二部分了哈。我们在昨天的这个课程当中的话，我们已经给大家讲了这个关于中枢的这个定义，对吧哈，这个定义。那么今天我们的课程哈，就跟大家讲这个中枢的一个识别啊。那么其实关于这部分的话，我们在昨天哈已经简单的涉及到了哈，因为我们这个在昨天讲完这个定义之后哈，抽象的这个图片啊以及这个文字之后哈，我们结合了这个盘面哈，选择了一个黄金的这个品种跟大家哈作为一个例子去讲啊。其实的话，所以哈也是简单的一个识别了哈。当然我们昨天讲的这个中枢的话，应该说是我们啊基本上是讲了哈，是教科书级别的一个标准的一个中枢，对不对？那么我们知道哈，实际行情当中哈，标准的中枢它不可能总是会出现，对不对啊？它总会有一些很多的一些形变，对吧哈？但是这些形变不管它怎么变啊，只要它符合我们这个中枢的定义的话，那么它就是中枢，对不对？那么关于中枢定义的话哈，今天我们就不重复去讲了哈，大家昨天也都知道了哈，这个是这个有一个很非常这个明确的一个文字上面的一个定义的，对不对哈？大家应该还记得哈，就是三笔重复的一个区间啊，至少三笔，对吧？啊。好，那么哈，我们这个话不多讲，我们直接进入盘面，好吧哈。那么哈，今天这节课的话，教大家识别中枢哈，主要就是针对一些哈不那么标准的一些中枢啊。那么我们讲去进行一个识别哈，给大家做一个大概的一个这样识别哈，能够保证大家哎以后看到哈，能够迅速识别出来，好吧？好，那么哈，这个我们进入盘面来讲。我们昨天的话用的是黄金四小时级别，对不对啊？黄金四小时级别。好，那么我们今天的话就继续吧哈，我们继续用这个级别跟大家讲。那么在昨天当中的话，我们是在四小时级别当中画了这么一个中枢哈，这个教科书级别的，对吧啊？跟大家讲过了哈，这个是啊非常非常标准的一个中枢啊，就这个位置。就这么个中枢，好了，那么我们讲哈这个标准的。好，那么其实在这一段哈，也就是高位的哈这个盘整的这个位置的话呢哈，其实我们也能够画出中枢出来啊，只不过这个中枢呢就不像这个位置的中枢这么的标准了。来，我们可以看一下哈，给大家看一下哈，简单做一下。好，我们看一下哈，那么从这个高点开始，哎，画下来，好，然后从这个点到这里，对吧？然后从这个点到这里，对不对？然后这个点到这个位置，然后这个点到这里，然后这个点到这里，好，是这么一个情况哈，是这个位置。好，那么其实我们就看到哈，这里一共有一二三四五六，有六笔，对不对啊？那么这六笔的话，我们可以看一下哈，它中枢应该怎么画。我们讲过哈，一定是什么重合的部分，对不对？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哈，重合的部分哈，它的低点在这个位置，对吧？啊，在这个位置。好，我们拉一下，拉过来。那么高点在这里，对不对？大概在这个位置。好，那么所以的话，我们这个中枢哈，就其实就很容易可以画出来了。那么基本上，哎，我们这个中枢就这样画出来了，看到没？好，那么哈，就这一部分哈，重合的这个位置就是我们这个部分的中枢，看到没有？啊，一二三四五啊，六啊，一共有六笔哈，一共有六笔哈。当然这一笔的话是属于中枢的一个离开，我们不算啊，就这一笔啊，这个几个地方啊，看到没有啊？重合的位置，看到没有啊？这就是个中枢，看到没啊？中枢，看到没有啊？这个位置，好，好，
那么哈，讲到这里的话呢，我需要跟大家哈，这个着重强调一点什么呢？啊，这个是我们可能今天唯一的一个比较重要的文字性的一个解释了哈。中枢不是震荡区间，啊，中枢不是震荡区间。朋友们哈，千万我们不要把这个中枢和震荡区间给搞混了。很多朋友还会觉得，哎，一看到，哎，这不就是震荡吗？对吧？啊，中枢不是震荡区间，好吧？啊，这一点大家要记住啊。那么具体怎么情况的话，我们会在后面的课程中跟大家讲到哈。今天我们暂时不做过多的一个剖析，大家只需要记住这个东西就可以了。中枢不是震荡区间，好吧？啊。但是的话，这句话反过来是可以的。震荡区间可以是中枢，好，震荡区间可以是中枢，但是中枢不是震荡区间，好吧哈，这个应该说是今天哈比较唯一的一个文字性的跟大家一个讲解了，好不好？我们哈在这里哈先确定一个思路，我们千万不要把中枢当成是一个震荡区间的看待哈，不是这样的，好吧？啊，那么这个哈是我们讲的这个中枢，并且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个中枢哈每一笔都是严格什么，都是严格的按照它的一个什么，哎，这个分型去画的啊。那么我们讲哈，中枢一定是要按严格的这个分型去画的，好吧？啊，那么好，我们再做这个识别哈，我们再看一下，再找其他品种，我们可以看一下，比方说。我们换一下品种吧，我们看下原油哈，我们换原油吧哈，因为像黄金跟原油这些是大家比较喜欢做的品种哈，我们就在这品种里面找哈，我们看看这个中枢哈。那么好像这一段哈，我们来看一下哈，这一段的话呢，我们看看啊，这个在这里吧，啊，这个位置。那一小时级别哈，油的话四小时级别可能大了一点，我们可以看一下一小时级别可能找的会更加清晰一点。那么其实这个位置哈，应该说就是一个比较经典的了哈。我们一小时级别看的话，给大家画一下。那么我们可以看到这里哈，这个位置的话。看一下这里啊，然后这一笔就直接离开了，看到没有啊？是这样的一个走势，看到没？好，那么这个中枢比我们刚才哈这个黄金的这个中枢可以说更加的复杂一点，对吧？其实哈，这个虽然笔数多哈，它的复杂其实就在笔数多。那么其实我们做一个什么啊，还是按照这个它的那个中枢的一个什么啊一个标准，我们去画啊这个重合的部分就可以了。啊，我们可以这样一画画过来，哎，那么哈，大概就是这样。大概就这样，看到没有哈？那么这个就是我们这个哈，这个中枢就在这里，看到没有哈？其实哈，我们不管有多少笔啊，哪怕它更多，对吧哈？十几、二十笔，对吧？甚至三十笔、四十笔都没有关系，它笔数跟我们画这个中枢是没有任何关系的，我们只需要找它的一个重合的位置就可以了，好吧？啊，重合位置就可以了，看到没有哈？那么这里就是一样啊，一样的，啊，那么笔数哈越多。其实哈，笔数越多哈，那么代表这个中枢哈越的为的一个强劲啊。那么中枢的强劲什么意思呢哈？我们今天也暂时不涉及，我们放到后面去讲，好吧？啊，这个中枢的一个强劲哈，好，看到没有哈？就这个啊，这个我们看到一个中枢了哈。好，我们再去看一下，我们再换这个，我们看看哈。啊，看看我们的这个其他品种吧，看一下这个，比方说啊，
英镑吧，哈，英镑最近的话跌的比较多，对吧，哈，英镑最近跌的比较多，哈，也是一个热门品种，好，我们看一下。那么像英镑的话，这一个哈，它的这个中枢的这个走势哈，我们四小时的话，可能也是比较简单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哈，这个位置。好，我们看一下哈，这里。这个位置哈，大家可以看一下哈。那么这个位置，朋友们。啊，现在我们看一下哈，是画到这里还是直接到下面啊，这是一个问题，朋友们哈，这是一个其实非常具有迷惑性的地方哈，到底是这样画好，然后这一笔走出来，还是这样画这一笔到这里，朋友们啊，是直接一笔到这里，还是说这样走啊，其实这个地方可能对于我们很多朋友哈，如果说这个把握的不是很到位的话，可能就会认为哎，这个位置这样走，哎，上来到这样里哈。那么其实大家可以想一想，关于这个笔的这个定义，大家想一想啊，只要想到这个关于笔的定义的话，我们其实这个位置就不难画，对吧？我们可以看一下哈，这个位置哈，它我们看到没有哈？走出来之后，哎，看到没有？它根本没有空间的跨度，对不对哈？它虽然后面有顶分型，但是没有走出空间的跨度出来，对不对？所以这个位置是不能这样一笔画上去的，而是应该怎么样呢？啊，像我们刚刚那样，啊，这样上，啊，这样一笔，这样，然后这样，然后接到这里，看到没有哈？是这样来的，朋友们，啊，看到没有哈？是这样来的。那么如果说我们把时间连上的话呢，哈，就在这个地方，这样过来的，看到没有？所以说哈，那么这个中枢哈，它就是这样的一笔。看到没啊，一二三啊，这也是一个相对比较简单的中枢哈，就三笔，看到没有重合的地方，看到没有哈，就这里，看到没有啊，所以哈，那么在我们的整个行情当中哈，这种中枢的一个出现的概率是非常非常高的啊，非常非常高的。那么有效的识别中枢将会给我们的这个操作带来非常大的这个帮助啊，非常大的这个帮助，好吧啊，那么哈，这个是哈我们今天的话是结合盘面给大家举一些实际的这个案例，有复杂的也有简单的。那朋友们呢哈，课后我希望大家哈去针对盘面啊，去自己去寻找中枢，去判断中枢，好吧啊，那么哈，那么这个中枢哈，刚刚我给大家留了一点的悬念，对吧？我刚刚讲过哈，中枢的一个强度以及中枢哈能够帮助我们在这个操作当中的一些帮助，那么它的这个强度我们怎么去辨别啊，它给我们到底有什么样的这个帮助，好朋友们，那这个是我们明天的这个课程哈，将要讲到这个内容啊，也就是啊这个中枢的意义了啊，中枢的意义，好吧，好哈，那么我们今天的课程哈，关于这个中枢的识别啊，我们大家哈这个例子给大家看了哈，大家遵照的这个定义以及这个哈我们的这个范例，大家可以自行去寻找，好吧哈，自行去判断啊，多复盘，好吧，在这里的话这个我们就不举过多其他例子了，好不好？好，那朋友们哈，今天我们的这个课程哈就到这里结束了啊，下一期课程哈我们讲中枢的意义，好吧，好，那么我们下期课程再会。